亲比谁都重要，做什么事都向着他，根本没考虑到我的感受。我觉得孝敬父母没有错，他还是总是埋怨我，不支持我，让我左右为难。他母亲明明对他有偏见，他总是向着他妈，我为他付出这么多，他却没看到。都是一家人，他还总拿我母亲的事情来斤斤计较，我希望他能够宽容大度一些。这是一场婆媳之间的冲突啊，来，掌声请出这对夫妻，掌声有请。邓先生，32岁，来自四川，自由职业。王女士，32岁，来自四川，自由职业。欢迎两位，欢迎。欢迎两位哈，结婚几年？9年。有孩子吗？有2个。啊，男孩女孩？男孩。俩男孩？对啊。跟婆婆关系不太好？还可以吧，就是他结婚前跟结婚后他完全不一样。全部拿过去啊，也得给我留一点吧。我们人年轻身体好，多吃一点少吃一点无所谓的。那你就是向着你妈了。哎，那是人家妈给人闺女的，又不是给你的，你干嘛随意处置啊？我们都是两口子嘛，我的也是他的，他的也是我的呀。哎呀，他这个时候真会说话呀。那是我妈拿给我补身子的，你拿也不是不可以拿，你拿可以拿一部分也可以，你全部拿去我肯定生气了。平时干活的时候也是这个样子，他妈本来对他就不好，你看嘛，就是平时干活的时候，他在外面干活的时候没回家，他妈生怕他姐饿着了，赶紧叫他把饭吃了。不就吃饭吗？早一点吃，晚一点吃都无所谓，都是一家人。那你姐没回来的时候，为什么筷子都不让我们动，还把好吃的全部夹在你姐碗里面，生怕她没吃着一样的？这就吃个饭嘛，这都多少年的事了，你还天天挂在嘴上。那这是小事，那借钱总算是大事了吧？借钱的时候，她姐一说没钱，她妈立马就把钱借给她了，好像是提款机一样的。那是我妈的钱，她愿意借给谁就借给谁。那你去借钱的时候，为什么说了半天的好话，答应借一点钱，还叫还利息？还叫写欠条？那可能他当时也没多少钱。没多少钱，那没到还钱的时候，为什么就催着要，还四处打电话说我们借钱不还？他也没到处打电话呀，他就是好久没给我姑他们打电话了，就唠了家常，随便说了一下呀。你妈就这样对你了，你还是向着你妈，从来没为我想过。啊，我先拦一句行吗？啊，你在家里行几啊？老3。还有一个哥哥，有一个同母异父的姐姐。同母异父的姐姐啊，对。现在你们3兄妹在一起生活吗？现在没有了。哦，你们现在还跟妈妈在一起生活吗？对。哥哥姐姐还跟妈妈在一起吗？没有，姐姐现在还在新疆，哥哥在重庆。哦，
妈妈现在也在新疆吗？妈妈没有，妈妈在我们老家。啊，这不这个事儿不就过了吗？你怎么还叫这些事儿呢？不就过去的事？还有事情还多嘞。干活的时候也是这样嘛，本来自己家里面一大堆活都没干，他非得拉着我去跟他妈干活。本来我们买这个地就是为了挣一点钱。那是人家哥哥姐姐也在地里面干活呀，爸妈身体不好，我们都去干，早一点干完，爸妈他们也少干一点嘛。你可以自己去干啊，那我不去干，你为什么还骂我，说我不会为人，没有孝心？不就让你干个活嘛，你咋事情这么多呢？等于你们也有土地，父母那边也有土地，你们自己地里的活没干完，你先生让你去父母的地里种地，你不愿意去，是这样吧？是这样的。啊，我们自己的地早一点干，晚一点干也无所谓啊。是是是，这是不是你的想法吗？行，种地的事儿，还有啥事儿你心里不舒服？就是我坐月子的时候也是，本来那时候小孩小的时候就爱哭，我还要做家务，叫他跟他妈说一声，叫他过来看两天孩子，他也不愿意。我不是不愿意，我们人年轻，我可以自己带呀。爸妈岁数大了，身体本来就不好。你不去，我说我自己去跟他说，你还威胁我说跟我离婚。我那当时不是一时气话吗？小孩天天闹，我本来就烦得很呀。你哪里是气话呀？你明摆着是向着你妈妈，你妈本来就对你不好，你老是向着她，从来没为我想过。我月子做完的时候都没见到她妈一眼。你母亲在跟你们生活在一起？对。你媳妇儿跟你妈之间还有矛盾吗？有一点。她还有矛盾啊？那不叫矛盾，那是她向着她妈，她妈本来就对她不好，她老是向着她妈。好好好。故意这样说的。你对她好吗？我对她好啊，就是那次住院的时候嘛，她病得挺严重的，病危通知书都拿下来了。我白天做兼职，晚上还去照顾她。我跟她的妈打了好几次电话，叫她妈过来看她一眼，就不过来看。我妈当时不是也是生病了吗？生病了，那是你找的借口吧？生病了，哪里生病了？妻子天天为这点事儿就跟你磕磕绊绊。对。啊，你今天来想解决什么吧？就希望她以后不要老是什么事情都向着她妈，也多为我们这个家，多为我考虑。啊，我觉得她对我妈还是有一点偏见嘛，毕竟她就是看我对我的妈太好了，对她妈。不是这么好的。哦，你对你丈母娘也不好是吧？不是，因为我妈他们稍微偏向哥哥姐姐一点，我就是想对父母他们好一点，好把我们的关系搞得融洽一点嘛。哦，你也是觉得你妈有点偏心是吧？啊，有一点。所以你这么做是希望你能跟母亲的关系有所改善，然后母亲对你们这一个小家好，是这意思吗？对对对。哦，你看这还是挺有想法的嘛。你们俩之间没事吧？除了妈的事儿。没有，没有多大的问题。你心里觉得委屈不？我心里觉得不委屈。不委屈。嗯啊，那你觉得你媳妇儿委屈不？跟了你？有一点。哎，老实巴交的好男人，其实妻子心里不就一口气吗？消不下去是吧？是有一点。你听听老师们怎么帮你分析，看看能不能排解你那点郁气，好不好？来，接下来我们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黄女士，问你问题，你是家里有兄弟姐妹吗？有。你们家偏心吗？我们家不偏心。所以其实的问题就出在这个地方，就是你从来没有感受到这种在匮乏状态之下的父母的偏心，但你突然之间又遇到了这个情况，这个时候你就不知道该怎么办了。赵川老师刚才说了一个点是很正确，就是你就是心里一口怨气嘛。这口怨气就是在你看来，我们是一个小家庭，我们这个小家庭在整个大家族当中我们付出的是最多的，但我们并没有得到我们付出那么多的利益好处或者关爱。凭什么？无非就这么几个字嘛。所以这其实就是一个小家和大家之间的一个利益冲突的问题。所以在这种情况下，我想提醒丈夫注意一件事情，这症结其实还在你身上，但这个症结我倒不觉得是不是你应不应该孝顺的问题。该孝顺的地方我们肯定是要孝顺的，问题在于你到底够不够关心你太太的情绪，她开不开心嘛，她高不高兴嘛，你有没有哄她的能力嘛，你有没有让她高兴的能力嘛。
或者说你到底有没有从你父母那边哪怕表面上面拿一点什么样的东西回来哄哄他的能力，你能理解我这个意思吧？他们家拿来一筐鸡蛋，你知道全拿去给你爹妈，那你爹妈那边有好东西，是不是你也可以拿一点点，不用多，一点点回来给老婆尝尝呀，让她开心一下呀，说这是我妈给你的呀。情绪嘛，无非就是一个哄嘛。所以我提醒你一句话，对你的父母要讲孝顺，对跟着自己吃苦的老婆要讲良心。孝顺这件事情我觉得你做的没有问题，良心这件事情我觉得你做的是有欠缺的。所以今天回去之后再想一想，为爹妈做了那么多，为自己老婆应该做一些什么。好，谢谢。刚才赵川老师问了您一个问题，就是你对岳母怎么样。其实Silhouettes of you are like a taunt Never really know just what you want With you I don't ever feel calm I can feel the sweat inside my palms Play with me like cats and a string You don't understand the pain it brings You don't ever wanna give me wings You don't ever wanna set me free You know I'm addicted to you And it's twisted you've been gifted with the evil voodoo Got me coming back for more even when I've been screwed Dolls full of pins, pierce my heart straight through I got issues in my head I like you in my bed but you keep me on red Oh, everything is like a test I better not text or I'll come off desperate But if I lay down and I play dead and I stay dead Baby you'll get sick of being the monster Out of my head Play dead, will you regret everything that you did, that you said? I don't think you understand what you're doing. And my heart's black and blue from the bruising. I feel like when I'm with you, I'm losing. I feel like you think that this amusing. Sitting there gaslighting and confusing. Was it me? Is it me? Am I deluded?I'm the one who's always sorry, the conclusion Even though I offer all of the solutions I wish you loved me like I love you, it's stupid When I'm alone with you, I never feel lucid I wish I wasn't struck by Cupid I wish when I first saw you, I knew this When I'm with you, I feel so useless I feel diluted, my heart's been wounded Silhouettes of you are like a taunt Never really know just what you wantWith you I don't ever feel calm I can feel the sweat inside my palms Play with me like cats and a string You don't understand the pain it brings You don't ever wanna give me wings You don't ever wanna set me free But if I lay down and I play dead And I stay dead Baby you'll get